今天呢，要把这个三轮车拿去改装了，然后现在的话，先把我身后这个爬炉，然后得要搬到三轮车上。我自己一个人肯定搬不了，然后我叫了一个跑腿小哥来帮我一起搬了。爬炉已经搬到三轮车上了，把三轮车拿去给改装老板改装了。这车动力还是挺足的。遇到个问题啊，这个渡口有牌的才可以进入渡口，没有牌的得需要绕行的。因为我这个三轮车是刚买的，所以说还没有上牌。车子已经拿去改装了，老板说等架子焊好了，然后通知我过去看一下。然后我现在的问题是，焊接完成之后，我这个刷漆该是用什么颜色？我现在脑子里有两种方案，一种是橘黄色，一种是黄色。大家觉得哪种颜色比较合适？